到门，也许拍个照片。其实宫崎葵比较想吃肠粉，所以我就留不少人去准备虾仁汤。好，那拍一下照片。还有，帮忙一下小俊。好，欢迎他们两位到我们美丽的台湾来，尤其是宫崎葵小姐，她非常喜欢台湾哦。她的人生出国的次数不是很多，可是来台湾就两次了，真的是非常的谢谢她。也谢谢我们的小宫秀芝董事长，我们一起拍个照片。哎，秀你一下行不行？可以吗？花不要拿下。然后宫崎葵在这个《Solani》的这个电影里面呢，他所穿的衣服呢是一个叫二十的公司所提供的。那台湾也有这个品牌啊，而且我们这个品牌的在台湾的美丽的顾问呢是我们的林叶婷小姐。好，来，25年前的宫崎葵，请你来送你的，送你来送你的这个是凤梨酥吧？跟你开玩笑，你还是很漂亮的。所以我们也要请到这个林叶婷来。谢谢你哦，还赞助我们电影很多的东西。那这个好吃的凤梨酥要送给他。好 ，OK。李叶婷。好，那我们来 Judy 跟。来，我们工作人员帮忙一下吧。这个好吃的凤梨酥，那我再带凤梨酥。安迪，麻烦解释一下。好，高粱见我突然变活泼了。好，可以。你们可以靠近一点，朱姐，你靠近靠近一点。这好瘦。哦。只要你都摆侧身就好。好。好，谢谢我们的林叶婷。这一次二十的衣服呢，我们在现场入口处也有展示哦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还有我们收藏的漫画，那个我们在现场也有展示。那非常谢谢两位哦，那。今天我们的记者会到此告一段落，那待会有电子媒体的。